各位同学大家好。那我今天来推荐我这本书啦，宪法题库24组测验经典题型那这一本书的一个特点就是它总共把宪法分为5篇包含了序论篇、基础的宪政理论，然后第1篇宪法的历史跟前沿，第2篇基本人权，第3篇政府体制，然后第4篇国家体制，还有第5篇的一个基本国策部分。那这一本书特别设计的是把各篇里面的一个细节把它分成20组的一个经典题型。那这20组题型，比如说第1组的宪法基本理论里面，我们会谈到第1组题型会谈到宪法基本的概念法位阶理论、司法违宪审查权，还有第4组这特别重要，大法官所使用的各种的宪政原则。我们在前面全部把它讲完了然后到了第1篇的部分就进入到宪法本文，然后依序是基本人权、政府体制、国家体制等等。那这样子的一个20组的一个设计的优点是说并不是每一位同学对宪法的每个部分他都非常的黏熟每一个人对宪法的每一个部分可能都有你的缺点，或者是你比较不黏熟的部分。那把它区分为20组的话，是让你能够在考前第一个可以快速的复习看你自己比较弱的一个部分是哪一个部分，是哪一个主题那也是让你在学习的过程当中可以马上去回顾哪一个主题是你本身比较不容易理解的部分可以让你比较节省比较多的一个时间针对主题去进行一个复习。那我们这20组的题型里面里面的排序是这样子，当你翻开课本的时候，它是按照20组的题型依序这样子来排下来那第7组的基本权理论，第8组平等权，第9组自由权，到第10组的收益权。那我们知道在宪法里面它的选择题除了本文我们现在本文当然是基本的175条，然后大概12条的一个正确条文，这个部分都是比较同学比较没有问题的部分但现在的考试的趋势已经整个转向是大法官解释了大法官的一个解释，尤其是大法官解释后面所带出来的一个宪政理论所以我们每一组题型一开始的时候会先提示每一组题型会先提示这一个部分的命题焦点这一组题型，比如说平等权的命题焦点是什么，自由权的命题焦点是什么OK， 我们会先在每组题型的一开头就先把命题焦点全部把它列出来然后第二个是同学最头痛的识字，大法官的识字那在20组题型里面，我们也是参照考古题因为它重复出现的几率非常的高，所以我们会在每一组题型，比如说平等权里面会出现的识字，我们每一号识字都会用2句话或跟着1行或者是2行的白话文，直接把它的重点给带过来比如说它涉及的是什么样的一个概念，那它最后是合宪还是违宪，违宪的理由是违反了宪法的哪一条或哪一个宪政原则这是我们选择题最常需要的，我们最需要的一个知识的一个直觉的一个反应那我们每一篇跟着每一组的开头第2个，就会把这一个主题里面相关的考古题使用到的识字全部都会把它摆上去也方便同学在国考之前可以做一个快速的复习。那第三个部分当然我们各组题型里面就会有一个精选试题啦精选试题那题目基本上都已经网罗到从95年一直到现在是105年左右各级的考试各级的考试的题目我们全部都把它放到各组题型里面去了然后最重要的是我们会把重复的题目全部把它筛选掉，而不会让同学做到相同的题目然后做2次3次，不会的这是经过一个比对跟挑选那原则上这一本这所有它罗列的范围已经足以应付各级的一个国考的各种考试了那当然里面会有比较难的题目然后也会有比较深的题目那建议同学不论你是考国安局啦，或者是调查局务等也好或者是比较简单的高考普考也好，或者是警特也好都能够把里面的题目把它完整的做一次的话那相信对于各位同学应对这个宪法的一个测验题型就已经非常的充足了谢谢各位。